用修边机或电木线在桌面上按尺寸写好2条槽。用螺丝把滑槽固定在桌面上。把主副支架配件分别组装好。把主支架从刻度滑槽的端口装入。先检查滑条与滑槽配合的紧密度。用扳手调节杖圈螺丝来调节间隙的大小。使其间隙合适，滑动顺畅。再把副支架装到滑槽内，把靠山通过主支架，把小滑块装到靠山的槽内。再把斜横杆支架装到靠山的槽内，然后把副支架的小滑块装到靠山的槽内。把小支架放在锯片与靠山之间。移动靠山使其贴紧小支架，即靠山与锯片平行。用直角尺检验其垂直度。主副支架上的小螺丝可以微调靠山与桌面的垂直度。如果靠山与桌面垂直，则无需调节。锁紧主支架与靠山的固定螺丝。再次确定垂直度。然后再把斜横杆装上去。与主支架固定适用长螺丝。调节位置，再把斜横杆的另一端固定。把拉手装上去，拧紧螺丝并盖好盖子。移动靠山，如果有阻碍不够顺畅，可以调节3的杖圈，直到滑动顺畅，并且间隙合适。拿开小支架，把靠山贴紧锯片。把靠山与滑槽固定螺丝锁紧。放松铜螺母，使尖齿对准0刻度。再把铜螺母拧紧，调0完成。小支架的安装，注意支架的螺丝孔不在中心位置，采用上宽下窄的方向进行安装。
小支架与靠山对齐并拧紧螺母，把滑槽和靠山保护的盖子盖上。再把羽毛板装上，靠山安装完成。放松螺母，握住拉手移动靠山，时间尺只在刻度。再拧紧螺母固定靠山。用推把推着木板通过羽毛板进行锯切。测量结果与预设值误差在 0.2 毫米左右，木板前后端误差在 0.02 毫米左右。再把靠山调节到锯切宽度为10厘米。锯切结果同样很精准。